首先我们将手柄这里的卡扣，这个末端的卡扣取下来，用个刀片往下一划，好，取了这个之后，再把这些螺丝拆掉，这里有孔的螺丝都要拆掉。取这里的螺丝是用这种小螺丝刀，所有的螺丝都拆完。拆完之后，我们这个手柄外壳就可以取出来。然后我们看到顶针这里。顶针这里往上一提，它就出来了。好，这个电机可以先抽出来，然后这个白色的盖板也是抠出来的。这个盖板抠出来，我们再把这个顶针板换掉。这个插口是直接拔出来，然后这里是需要焊接。我们看到这里是需要焊接的这两个点。这里有分正负的，这里有同丝的这里是焊负极，然后这里包裹的这个实心线的，这里是正极。我们要准备烙铁，我们用烙铁把这个坏的先焊下来。然后再把这个好的装上去。注意，这一个是焊负极，这个焊负极，这一个有包裹的这里包裹同心线的这个是焊正极。先在这里上锡。焊这个一定要快，如果慢的话，焊得慢，那这个顶针它就融掉了。焊接时间要短。这里一定要注意正负极。然后我们再把白色的盖板装好，把它按紧，把这个盖板按紧，然后我们将这个插线插好，插好之后卡到这个卡槽里面。这个板子是刚好卡到这个槽里面，这个板子卡到这个槽，
对准这个槽卡进去。这些线我们要把它整理好，放在这里，不能顶住。这里一定要卡到位。如果这里会顶住的话，我们可以把这个螺丝先松一下，先装这个。这些线要注意，不能压到了。装好这边之后，我们再来装这个电机。这些线是卡在这个凹槽里面，然后我们看到这个电机这个推杆是穿到这个中间这个洞里面，然后我们这个电机刚好是压在这个槽里面这里有一个形状一样的，刚好是放电机的。好，装这里一定要注意，推杆是穿过这个洞里面，然后这一边看到这里，这里有一个感应区这个是要放在这个凹槽这里，这个是刚好卡在这个凹槽里面，不能是装在这个外面，一定是要卡在这个凹槽里面。这样装平整之后，把线路整理一下。这些线千万要注意，不能挡住这些螺丝孔。然后我们再把这个按键板装好，再把另一半外壳把它卡好。再把它锁好螺丝就可以。